2019年，一名花莲县的原住民妇人和她的七名家人被指控假装罹患了精神疾病，在多张的医院求诊，在持不实的医疗诊断书，诈领了6000多万的这医疗保险给付和健保给付。当时检方依照诈欺罪起诉8个人，台北地院审理之后呢，在今天判决他们全部无罪。 被带进北检这名来自花莲的原住民妇人，她和七位家人被指控精心策划出骗局，拿不实的医疗诊断书诈保6000多万，当时8人通通被起诉。如今一审结果出炉，全员无罪。检察官所举的证据无法证明被告8人有诈欺的情形，所以就这一件。 判决被告无罪。妇人被指控从2008年到2019年，在花莲和大台北的多家医院看诊，装出精神疾病，在住院治疗，申请保险理赔和健保支付，发现很好赚，还和家人分享好康，找来老公、女儿和兄弟姐妹，大家一起骗。 经过法院审理，找来看诊医师作证，没有一名医生肯承认诊断结果有误。其中妇人女儿曾说过自己没有生病，但被认为是因为缺乏病耻感，所以才导致错误知觉。而检方虽有申请监听，但发现内容没有瓜分理赔金，只有互相聊天、分享生活。另外，先前曾有两人认罪，不过因为没有掌握确切证据，因此判决无罪。我们整个卷内资料可以知道说，医生并没有认为说他有被被告诈骗的这种情形，而且从卷里面的病历资料还有护理资料，可以知道说被告在住院期间确实有他主诉的这些症状。 当初检方认定8人是家族集团性犯罪，祖先投保诈领5000万，健保给付1000万，判决出炉大逆转，检方接下来会严拟是否上诉。记者姚庭晨、瑞翔台北报道。